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第11题，它出来一个数列1分之一、2分之一、3分之一、3分之2、4分之一、4分之2、4分之3，然后5分之一、5分之2、5分之3、5分之4，然后又变6分之一。好，那这样的规律一直下去，第129项应该多少？好，那你会发现到就是说，哎，这个如果这个还没到1的时候，下一个就是2分之2，2分之2它没有啊，然后就3分之一、3分之2、3分之3它没有。4分之一、4分之2、4分之3、4分之4没有，好，那一直下去，然后一直到这个规律下去，所以你会发现说，哎，它应该是这个总共分母是3的时候，它其实是加到3减1了哈，3减1，就是第一项其实是一个，然后加上这个是2减1，好，这个少了一个2分之2，那这个呢是。3分之一、3分之2，照理说3分之3，可是它没有3分之3，它是3减1。那这个呢会有4减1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？好，那一直下去，好，一直下去，那一直到 n 减1。好，那我们先找出它的分母。好，找出它的分母。那这个大约要等于129。好，129。那其实你会发现，看这里，如果是这一项的话，那我们说它这个是444，到达这一项4加到4减1，所以你加到4减1的时候，会比这个还要数字还要大，不是？这个加到这里啊，如果你只是这一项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里是第6项，好，第6项，那你从这里加到这里是7，这边是7，那7会比这个6大，但是这个加到这里是只有1、2、3、4、4。这个6它会接在这两个之间，那接在这两个之间，它分母是后面这一个的，哦，后面这个4的，后面这个，你会发现前面这一个加前面这一个会比这个129还要小，那加 n 减加这个用 n 代了，会比129还要大，那这个129它的分母就是 n， 好，就是 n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你又加到这边，那就是加到4减1，加4减1它的分母就是4，好，那可能它只有6而已，可是加到这边是7，7比6还要大一点点，好，那如果只加到这边才加到4而已，1加1加2是等于4而已，好，加到3减1是等于4，那加到4减1是等于7，那你第6项的话是介在4跟第4项跟第7项之间，所以它的分母应该是加到这边的这个4，好，这第6项的分母是4，没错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所以呢，这个第一个我们就想说，哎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等于多少？那这个的话，你会发现说，哎，这里有1加2一直加到 n，1加2加到 n 的话，当然是用希格玛公式，它其实是2分之 n 乘以 n 加1，可以吗？1加2加3加到 n， 但是要减几个1 ？n 减一个1，因为对 n 减1个，因为如果这里也有一个减1的话，那1有减1，2也有减1，3也有减1，n 也有减1，那就有 n 个减，这2次。如果这里边有减1的话，1减1，然后这个2减1，从1开始有2、3、4，一直到 n，1到 n 是不是有 n 个？那就有 n 个减1。可是我这里没有减1啊，是不是少了1个而已？所以如果有 n 个负1的减1减 n 个的话，就应该要减 n 乘以1嘛。可是实际上没有这个，所以没有减到 n 个，只有几个 n 减1个，那可以吗？如果这里也有减1，就有 n 个，因为1、2、3、4一直到 n，1到 n 是不是有 n 个？可是这个没有，就少1个，所以减 n 减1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乘以1个也不写了，好，就这样子哈。那这个算一下，这个应该等于多少？这个可以把它通分一下，通分是2分之2，就是2分之，这是 n 平方加 n，n 平方加 n， 啊减2n，再加2，好，所以它就会变成2分之 n 平方，然后减 n 加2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大概要等于129的话，那。好，那这个把它乘过来是等于多少？258。那加就是 n 平方减 n
加2大概258，再把这个加2移过来，就减2，就是256哦。大约在256，大约在256。那 n 平方减 n 可以把 n 提出来，就是 n 乘上 n 减1，两个连续相乘是大概256。哎，那大概多少？16乘以16是多少？256，这是大概16乘以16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这个如果是16乘以15，是不是会比这个比256还要小一点？那如果16乘以17呢？是不是会比这个要大？对不对？所以它会小于17乘以16。也就是说，当你的 n 是一个是16，一个是17，它会让你这个数啊介在这两个之间，所以你要在那个比较大的是17，可以吗？所以它的分母就是17哦。介在刚才这两个之间哈，加到3减1跟加到4减1的话，啊，那这加起来如果是4，这加起来是7，第6个数，这里是加起来是4个数，这加起来会有7个数，那第6个数呢，它就是加到这边的这个4，好，2乘以4，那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加到一个是加到n等于16，一个加到 n 等于17，那它是介在这两个之间，所以它是在 n 等于17的这个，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，哦，就可以知道说，这个就是16乘以15会小于258，会小于17乘以16，所以可以知道分母就是17啦，分母是17。好，那分母是17的话，那其实就是意思就是加到，就是这个地方 n 要带17啊 ，n 要带17，n 带17的话，n 带它分母是17，可是我如果要算这个到底分子是多少，其实算到这边会更好，就是这分母是4的话，算到这个3的，就是你用这个用3代，用16代少1的算到这里，然后看还剩下几个会更好。好，那你就用 n 这个129要去扣掉这个这个是2分之这里 n 用16代，16的平方减16，然后加2，加2，然后这个算一算是多少？256减掉16，再加2就减14就好，所以是242。因为42除以2，除以2是121，所以这里是121，就等于129减121就等于8，也就是说，算到这里呢是121个数，121个数，然后这边分母是17的开始，要第129个，是不是应该有8个？那第一个分母是1，第二个分母是2，第三个分母是3，所以第8个分母就是分子啊。第一个分子是1，第二个分子是2，第三个分子是3，所以第8个分子就是多少？就是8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知道说这个分子啊就是8，分子8，所以最后的答案。打一下 ，A 跟 S 就17分之8。